我赢了，今晚你做饭。你输了，我们就分手。6、7、8、9、10。你赢了。那我走了。希望你以后不会后悔没选择我。我勒个去！他走就走吧，7尺男儿大都负，你哭什么哭？你不懂，从打牌的那一刻起，他就已经配不上你。我就知道你会回来的，对吧？对，我是回来拿点5号肉的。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你说走就走。陈你的生活方式和我们不一样，走了也好，我们回去吧。其实我是跟你开玩笑的，我还没走。我就知道我们的感情不会这么弱不禁风。我回来拿了点米，吃完中午我再走。现实稳住，这伤害是放大了多少倍啊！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